这个演出啊，啊，这就开始了啊，算正式开始啊。我们两个人作为第一个节目出台呢，啊，等会儿，哎哎哎，高兴啊，出场，第一个节目出场，在站在舞台，哎，出现在各位的观众面前啊啊啊！其实来说呢，今天是一个，今天不算是一个周末。哦，对啊，今天是一个周三，嗯啊，大家伙儿也都刚刚的上班，是，然后还有不少的观众呢，还有堵在道上的，从单位赶过来的，还有没有来的观众朋友们，是，还有找座的，对对对对对，没关系，怎么着？因为我们两个人这个角色今天扮演的就是让大家伙儿呢，在这个闲暇之余啊，把这个座位都找着啊，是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情绪都稳定住啊啊！我师傅呢，跟于老师呢，两个人把衣服穿上，对，然后呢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愉快的过一个，愉快不了了，这俩人后台光着呢，是怎么着？什么叫光着呢？什么叫把衣服穿上？不得换上那个演出服吗？不得，不得有那个演出。来，您告诉我，谁家大老爷们穿衣服在这儿比划的？你告诉我，来，不得里边不有一个那个兜兜吗？他们俩演出穿兜兜干嘛呢？实在说不落就脱呗，俩人。哦，今儿还有这么多环节啊！观众们都平静一下心吧。是是是。两位老师呢，换换衣服，嗯，喝点水。对，我们两个小学生站在舞台给您表演，起到一个垫场的作用。你看现在这个观众啊，逐渐就坐满了。是，其实对于我们来说呢，这是好事。那当然，给我们一个机会，嗯，站在您各位面前演出。是，而且来说呀，您发现没有？什么呀？大家伙到这听相声特别的高兴。那当然，我觉得今天大家伙特别受益是什么呢？嗯，到我们德云社听相声这个份开心。这份笑声就留在了这个剧场，对，值得拥有嘛。哎，对了，嗯，您要是下回再到我们德云社听相声啊，还想来啊，可以来呀 啊当然今天来的观众您可能啊觉着今天意犹未尽，哦，没听过瘾，发一个朋友圈下回还想来，是，您发完朋友圈之后，周边的朋友跟着点赞，哦，哪儿听相声去了啊？对，得问问呀，德云社，是，我们也要去，现在都有这种动的表情了吗？现在我看，就说家长，我们也要去，哦，就是也想去，也喜欢，哦，下回来带着朋友来了，嚯，朋友传朋友，朋友传朋友，嗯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哦，这就是快乐的一个传递。对对对，您呢，下回再来就不用买票了，那怎么？因为您带着朋友，朋友带着朋友啊，您就是金字塔尖上面的人物了。你看，您就不用买票了。这种营销模式呢，你等会儿，你待会儿来，等会儿。咱们改传销了是怎么着？绝对不是传销，不是，因为我们不卖商品，就没有产品，对对对，我们卖的是啊快乐，哎，这么说，营销的理念，对，不能是传销 啊对于我们来说呢，希望把这个快乐呀、啊、带给您各位，是是，而且来说，对于我们演员来说呢，您看台在座这么多位观众朋友们啊，到这听谁呀？听谁呀？不是说听我们小学生，跟我们没关系，听我师傅来了、哎、对，这就定了那句老话，哪句呢？脸熟是一宝。对，都知道郭德纲，所以来听他的。哎，对，哎，为什么喜欢他呀？嗯，名气大，那当然，走到哪儿都有人认识。是，甭说像人家有那个明星出门戴个口罩，哦，蒙着点，哎，来个眼罩啊，戴个眼镜，眼罩那是瞎了，是啊，戴个眼秘镜，哎、对，墨镜，对，戴个墨镜，哎，对，戴个帽子压得倍儿低，哎，倍儿低，哎，外边还得罩一个防护服，这干嘛有辐射呀？是怎么着这个？啊，那个不用那么特别，帽子、眼镜、口罩，这就捂没了。机场都那样，我没太注意过。你可能机场你没看见过明星，没怎么看。你没看见过明星，没看见，没见着过我吧？可能是我见着你，有可能就吐了。戴点口罩轮不住外头，我跟你说，这跟那个马季那没就是一样。我跟你说，戴后边的。哎，对了，我师傅也那么捯饬，他也弄个马粪兜子戴前面嘛。这东西倒不用买，于老师的有的是，没听说过口罩为了防雾霾，知道，但是就捯饬成这样，照样有人认识他。哦，这这么大众化了吗？名气大，你看对不对？啊，哎，机场正推着下，哟啊，等着你看怎么着？郭德纲，你看你，行行，嘿呀，走真快，你看这废话，你看看是不是头里那人遛狗呢？你看看，有那么低吗？二楼都看见了。你下次把那二楼带出来啊！机场就一楼啊，机场。啊，你说那人是啊，走着，大哥，你看，哦，在啊二楼，你是不是坐地铁坐惯了？在铁轨上，你看郭德纲那是卧轨去了，那是啊二楼哦。
机场。哦，航站楼。二楼。二楼。一楼那是地铁，往下看那是站在月台上了，你看卧轨啊。不知道，我以为你说的个儿矮呢。我谁说的个儿矮跟狗似的？废话，有给狗戴口罩的吗？那玩意儿，开玩笑，净拿人开玩笑。就说名气大好卖票啊，是，有人缘，这也是一种营销理念。这也能牵扯到营销上。哎，当然，现在做什么不都讲那个效益吗？啊，不懂，没研究。这你不好研究，是我好研究。哟，您好研究这个吗？当然了，这属于买卖呀。我没听说过你研究这个的，这跟家里头这个家传有关系。家传？哎，对了，什么意思？我父亲啊就是个买卖人，啊，就是做生意的，那叫商人。那您这是买卖人？怎么个买卖人？买人卖人。哎。你们家人贩子吧？什么叫人贩子呀？你问问你妈是不是你爸拐来的？你问问。现在这么大岁数还能拐来了吗？没听说过啊！买卖不就做买卖、做生意？做生意的开个小玩笑。啊，别闹别闹。通过这个做买卖有研究，发现有一个什么道理呢？什么道理？这叫未雨先笑，待客先要。不太明白。我老话说得好吗？哦，这叫什么呢？这叫微笑服务。哦，对，这是卖东西，我知道都得乐。哎，对，得乐。您看，一个好的这个商店，最主要的是什么呢？什么？这个老板的经营头脑。哦，这是理念呢。哎，第二个是什么呢？啊，一个好的服务员啊，现在统称叫服务员。嗯，这个原来呀，好多这个名词都在改变。有什么变化？最早叫什么呢？嗯，叫售货员。这是最早吗？售出这件货品的人员，售货员。售货员。哎，后来呢？后来叫什么呢？啊，叫导购员。导购员。对了，导购员什么意思？就是现在大家伙啊，这个选择购买商品的时候越来越多了。对，商店也多。哎，商店、手机呀、啊，对不对？好多这个购买的方式，可能在这儿看完之后不想在这儿买，不想买，换一家。哦，导购员是什么呢？通过他的一番诱导，哎，就在这儿买了。哦，导购员就是诱导你购买，这叫导购员。哎，对，诱导你购买的人员，导购员。您啊，您这词有点勉强，我告诉你。哎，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咱这么大个子，那谁不是出去？你说逛街的经验都有。你多大个子呀？你我这是一种形容。你说哦，不是说你诱导我，我就能花钱的，没有这样。我不听别人说，我喜欢我就买，我看完我不喜欢我就不买。人家导购员，人家挣的就是这个钱。您没看写那个招聘启事吗？什么呀？招聘导购员啊，年龄23岁左右，哦，大学毕业，对，白领的这个价格啊，公司面议。哦，面议，哎，对了，就开多少钱看你的能力。对了，那你这跟我们消费者也没有关系，不想买我们就不买，你怎么诱导我们，我们都不买。不能？什么叫不能啊？不会的，不信咱来一回。怎么来呀、啊？表演一下啊！你谁卖货呀、啊？我呀。你卖货更买不了。你长这么恶心，不可能、啊，绝对不买了。这人老以貌取人，我就有点不高兴了。我跟你说，不是你，关键你要非得卖个，我可挑毛病。我说的你这东西一无是处，你觉得你还卖我吗？那当然得卖了，据理力争啊！我挑毛病你也卖？当然了，你再矫情矫情，灯泡还得再憋一个，我跟你说吧。好，行了，憋俩了，等会儿来。要命，是不？行了，那咱卖不卖？废话，这嘴里就含着电门呢啊！卖不卖？卖呀、啊！卖啊！那我挑毛病了。挑啊！行，你先说你什么买卖？咱来，怎么到我们这场这灯光都这么暗了？这来着？怎么我们这场这么费电吗？这场啊，可能我师傅一会儿上来都点蜡烛了。有这也不知道纪念谁呢，这是。一天到晚这嘴里边没有把门的，赶紧卖吧！我跟你说，再不卖，我跟你说，大家伙一会儿鬼吹灯了。哪个是角？咱点蜡的，没点什么蜡，倒也是驴蹄子。行，咱说这个，咱来一个特别呀、啊，平常不去逛、不会闲逛的这么一个商场，不会闲逛的，咱来这么一个窗帘布艺城。哦、oh, ，就是专门一栋楼都是卖什么布料啊、窗帘什么的，木樨园嘛，不就是？哎，对，我去过那儿，不用给人家打广告，我也不是拆了，我知道拆了，所以我才说的事儿。拆了，现在还去吗？不去了啊，不去了啊，就去那儿，就那儿就那样、哎、啊，就是一栋楼都是各家各户都是卖这个的。哎，对了，我可指不定说什么，你指不定说什么，说你不能勉强我，我不勉强，确定哈？你指不定你要别你骂街我就打你，我跟你说，骂人咱不会，咱是斯文人，咱不骂人啊。咱就得说这买布有关系。今儿没事啊，窗帘布艺城我溜达溜达去。哎呀，这么多家店，我进哪家好呢？大哥，哎，你等，哎，大哥，哎，大哥，
多少钱台费呀、啊？你这周什么叫怎么干嘛？你别溜了，进来瞧瞧吧。什么地儿？我们家。你确定你这是卖窗帘布艺的？不是那种可以拉帘可以开帘儿。不要拉，不要拉。也可以，就卖那可以拉开、可以关上这窗帘。我知道窗帘，但还有床单儿、布艺罩嘛，不就那布吗？这个行为不太像卖窗帘儿。那想想像卖床单儿啊，你啊。那行，我就是我进来逛逛，我就来吧。那不用来我们家百年老店。百年老店还差99年啊，刚开一年是吧？这不还得您帮衬吗？不用不用，里边那么多家，我里边先转转，然后我卖。挨家转，我们这第一家嘛，不行。没有钱，我告诉你，我来的时候朋友都跟我说了，像这种商店，我告诉你，一般门口这家都贵，因为它房租贵，所以它卖的就很它贵。哎，里边能便宜，能打折。大哥，这叫什么呢？啊，精品店，好货好样子都放在头里，都那么说，人说贵。你进来瞧瞧，不行再换呗。哦，又不耽误时间是吧？那是啊，行，我瞧，进来，行，好，挨个瞧。那上面是整卷那布，整卷，下边这都是那个布头，小布块都穿在模特身上。你看这模特这么多，你看我们家这大不大？啊，你们家这店这么大呢？那是穿的模特身，你看还有羽绒服呢，你看。啊，这喝的，别摸啊，摸就打死你！废话，这么多人，我摸得过来吗？模特能反击，我跟你说。好，行，我就看布卷吧，好吧，上面这卷啊，我叫啊，哎，你把上面那给我拿来。哪个呀？最上面那个花布，紧上面那个花布不卖。您换看看别的。您等会儿怎么不卖？人老板人就之前来说了，说是有看这个先别卖了。不，你这摆出来就应该卖。老板说不让卖，你拿着我先看。不让卖，我先看。非要看？我看，那行，给您看。啊、嗯、啊，行，您瞧瞧，您瞧这个，这个是花布吗？您这眼神真好。什么眼神？这不有暗花吗？什么叫暗花？那我还有花眼呢，我还有没有？咱不说花布吗？你这不白布吗？这不是？你不说是花布吗？行，作比成样好不好？来看看啊，不一般。哎，你这布掉色吗？大哥你太能开玩笑了。大哥你说相声的吧？不是，可太幽默了。这个布能洗掉色吗？那是手搓出血了，那是。你也太使劲了。不是，哎，你等会儿，你是不是拿去做饭的茶丝儿啊？行了，家里拿这茶丝儿是不是？咱不刚说好这是花布吗？哦，好比方说是花布，我以为白布能给洗掉色，我就说这花布。哎呦，你好家伙，这就问你这掉色不掉色？要说不掉色呀、啊，都是骗子。掉色？因为这个布啊是在工厂里边出来的。哦，做衣服之前都得下回水，掉一层浮色。再洗就不掉色了，就怎么着都得掉一回。对了，哦，色泽好鲜艳。行，我再看看。哎呦，哎，你这布摸着有点薄啊。大哥，这什么件啊？啊，什么？马上入冬了啊，这得挂衬做衣服。挂衬那哪？这穿上这怎么显得太笨了？这不、哎、挂衬特别好、啊，挂衬就好。哎，对了，你这布我感觉面子有点窄呀、啊。大哥，这尺自己量。啊，你量，你量吧，你来吧，你来，我不会，我也不会。你卖布的，你不会，我不会能给您吗？这是说明我心里边我有准儿，就说这货肯定好。对了，哦，这没什么可挑，你这布要这么好，贵吗？为什么说不卖给您呢？啊，人老板人家不卖有道理。嗯，我们这进货比别的地儿稍微早。早进货价就便宜。嗯，别的地儿呢进货就27，咱这儿呢才17。差这么多、啊，差10块钱，我们为什么不卖？怕得罪人，到时候跟人家串货，人家不就卖货，怕上得罪，你这卖销量好啊，你怕串个货，人家得罪人、哎，老板。哎，这好，哎，你正好便宜，啊、你卖我点。不是，老板说不让卖。哎呀，灯都来了，你还不卖我点儿？就为了照我们这不让卖，人老板说你卖，我保证不让人看见，好不好？废话，得罪同行都拿走，人老板我那我藏着点，我藏哪儿你？我哪儿你？我你卷好，你卷好了，我塞裤裆里行不行？我不让人看见不就完了吗？那行，你要的不多吧？不多，我做口罩，哎，做口罩，做口罩塞裤裆里放着是不是？您不都奋斗的吗？我这来屁帘子多好呢，我。不是你现在就要的不多，做多少？做什么？这样啊，您得给我出出主意 啊。你看，如果我要是做一个旗袍，得用多少布？谁呀、啊？我。你。嗯。做旗袍。对。我跟你说，大姐。哎。大姐像话。嫂子。什么嫂子？哎呦，误会了。我是说我做，但不是给我穿，我给我媳妇儿做。明白了。
不还是我大姐我嫂子吗？对对对对对，这倒是这个我媳妇儿你嫂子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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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媳妇儿我嫂子多高？到我这儿，到您这儿，哎，到我这儿也就一米，哎，一米一米，你是不会量步，我告诉你，哎、这下回可就搭肩膀就行了。说什么搭肩？分搂着一米，什么叫一米？到我这儿怎么打这儿算一米吧？谁让你从这儿量了？打这儿往这儿量。你别没多高，从地上到这儿，从地上到这儿，怎么可能一米呢？哦啊，两米二，什么是两米二？没听说，有一米七吧？一米七啊，一米七呀、啊嗯！我想做一个旗袍，旗袍，对对对。那你要长款、短款的呀？那长款的好一点，长款不行，搭了地也不好看，不是太老。那到你要长袖，要短袖的？我长袖，长袖不行，天凉。旗袍人都是坎袖。哦，因为什么呢？女孩人有的那个好流汗呀、啊，这儿一抬起来，这儿湿的不好看。那不是男的穿衬衫才这样，女的也一样啊。女孩就不流汗了吗？对不对？坎袖现在一般都讲究是，哦哦，哎，对不对？他这流汗往下流，你现在就够下流的了，我告诉你。废话，你怎么形容的那么准确呢？你说咱都考虑到了吗？咱考虑到了吗？啊、对不对？然后你做一个坎袖的旗袍，不要这个倒脚面的，不要倒脚，稍微短一点，短一点到这儿。哎，行了行了，我跑这做围嘴来了，这怎么着？做围嘴啊？哎，这不做围嘴，做的哪儿？做的您是要办事的，办事叫长膝盖，膝别往往下往下。来来来，就是膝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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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我见过这样。行，要是这样呢，我觉着扯这么两米够了。两米够，够够够，再给您让点布边，剪子往这边来一点，让布边就白白，哎白，就他怎么样？听你的，听你的，高兴不高兴？高高兴，高高买买，弄好了，塞塞裤裆，塞裤裆再好，行行行，哎，买了，符合嫂子这气质，哎，没听说过，乱糟的，买了买了，行吧，买了，真好，里边不用看了，哎，多开心，还可以，刚才谁说不买来着？不是，我是听说的，所以说我说，哎，多赚，买没买？买了，哎，提意见怎么样？解答了，圆满解答吧。而且您出去人家一问，您还得照着我这个答案给别人说，不可能，我怎么可能？大哥，您这布哪买的啊？我怎么就那窗帘布一层头一件的买？好吗？这布挺好的，人说这色泽也挺好，掉一回色以后再也不掉了，都挺好的。啊、料子摸完之后，哎呀，倍儿滑倍儿舒啊，哇，布完穿倍儿好。啊，哦，还真是啊，还真是。就是你的意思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对呀、啊。不对，我觉得这都是应该我的功劳。那怎么呢？我随和，我听完了我就买了，这是我的功劳。不能。你就得这样，咱俩永远站一个对立面，对立面。哎，对了，不能顺着您说，要顺着呢，那完了，那卖不出去。不对，我觉得顺着我说，我更高兴。没听说？你想想，等会儿干嘛？大爷花钱了，咱这眼光，咱看出问题来了。只要你认同我，哎，就没问题。我告诉你，我说，您等会儿，就您刚才就这副嘴脸，就不像来买布的。我跟你说，大爷花钱了，怎么着？钱我问了，不是咱多少钱他也就花了吧？你干嘛呀？不是我的意思，刚才你看咱们俩唇枪舌战的，这不好。这个，咱俩怎么就唇枪舌战？就是你看我说什么，你要反驳我，多麻烦这东西。你看我说什么，你这不不好，哪有问题？哎呦，老板你真有眼光。哎，你看您说这个不行，我也随着说这不行。就起码你得顺着我点，证明我有眼光。哎、你开心啊？对呀、啊，消费不对不起，顾客是上帝，有这么一句。好、哦，顾客上，那咱再来一回试试，行吗？行吗？这我的主意啊，你听我的。你也错不了。今儿没事啊，窗帘不一层，我溜达溜达去。嘚瑟什么玩意儿呢？这什么？嘚瑟什么呢？啊，这还是个东北老板啊！行，我里边溜达溜达去啊。往哪儿去啊？往里边。哪家啊？里边干啥去？买布。赶紧的呀！怎么了？我们家啊。你们家干嘛的？你卖布的呀，瞎呀！是窗帘布一层，我们家往里边卖大勺，卖谁去啊？不是不是，人都说了，头一家都贵。谁说的？人家说的。谁？这人谁？谁？我现在就听你说呢，都听见了吧？都听见你说了。不是，那你什么意思？废话，你说我们家站我们家门口贵贵贵，谁还买呀？谁还消费呀、啊？损失多少万，知道吗？不是不是，那你说怎么着呢？进来消费呀、啊！我都不知道你卖什么呢？卖布瞎呀！我跟窗帘布一城里边卖砖，谁买呀、啊？行行行行行行，你先别生气，消费呀、啊！你看看去不就得了吗？
行行，进去看吧。那布在哪儿呢？摆着呢，我藏着呀，搁包衣箱里呀。好，看呀、啊，快点，看着呢，看着，快钱快，看，你看我干什么玩意儿？你买我呀？我买你，我买不起狗粮，我买。快，上面那个哪个？最上面那个花布，上。不是我说上面那个下。我说上面那个，我说下。上面那个好看，下面的好拿。哎，有点不讲理了你啊！就上面那个，要你弄死我来了！就上面那个，就那样。那小伙子挺社会呀，小伙子。别挺有肝啊！我们接的不是老弟，我敬你是条汉子。哎，我拿完了你别跑啊，你啊！你看你要不买，我不整死你了！我跟你说吧，来吧，看看吧，来看看，好家伙，活人有看上这块布的，好家伙，这叫什么话呀？我跟你说，就这个布，我跟你说，等到你那天穿上，好看至极。我跟你说吧，显这小脸红扑扑的。我跟你说吧，啊，不生气，不生气，好，行，好，啊，行，好啊。不是我自己挑的，不是我自己挑的，怎么这就是遗言了？哎呀，一点水准都没有啊！啊，行啊，电是我自己进的，电是我自己进的。怎么你要撕我这儿啊？哎，神叨的这位，哎，你这布掉色吗？掉，啊？不是掉，不用回答的那么。这玩意儿有洗的吗？不是什么呀？做完这个东西穿上身上有洗的吗？我的。我没见过家里人这么抠的，就这个衣服还有传辈儿的是吧？儿子，我穿完了留给你啊！不，我就问你掉在哪儿，那么多废话。掉，这玩意儿没有洗的。行，好，掉不就得了？我没见过做完这衣服还有洗的。我跟你说，头没。哎，你这摸着有点薄啊，这有那么厚感吗？不好烧。什么？你搁那里边冷是吧？没有知觉了。我没有知觉了。好，哎，你这布我看了，我感觉你这布面子窄。窄能有多窄？能有多窄？要多窄有多窄？一下水还抽呢？抽什么意思？我说这玩意儿没有洗的吗？一下水就抽，这么快？哎，这怎么着？哎，做条裤子马上就改钉子裤。没听说过钉子裤的。哎，那你要这么说，你这布贵吗？可贵了。怎么贵啊？我们这个布啊，收冥币。我去你的吗？